家好，我是吃喝假饭的史诗吉。哎，你知道有一个节日快到了吗？没错，每年11月14日的星期四正值感恩节。那为什么会有感恩节呢？是因为啊，在1620年有一群受到英国迫害的清教徒们，他们搭了船逃到了美洲，却因为饥饿和寒冷，所以死了很多人。最后，他们在印第安人的帮助下，学会了种植作物和狩猎，并在作物成熟时和印第安人一同感谢上帝所给的一切。哇，原来如此！那我们今天应该要好好的过来感恩节，好好的感谢那些帮助我们的人呢。没错，所以我们为了迎接即将到来的感恩节，在今天准备了两项表演。首先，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由蔡颖、郑雨燕、江一轩、蔡依林、邱佳慧、叶一甲、钟祥丽带来的歌唱表演《我的歌声里》。没有一点点防备，也没有一丝顾虑，你就这样出现在我的世界里，带给我惊喜，情不自已。可是你没有这样，在我不知不觉中悄悄地消失，从我的世界里没有一丝剩下的，只是回忆。
Yeah.
后，我们都要保持一颗感恩的心，好好的对待身边的人事物。在这里，谢谢指导我们的老师们，老师，感恩节快乐！因为有你，所以才有现在的我们。以上，听。